各位评委们、老师们、同学们，大家好，我叫李兰，我是孔子学院的一名大学生。我的演讲的题目是“天下一家”。地球是我们共同的家，不管你是哪国人，我们都在一家生活。你知道，住在一同家的人常常一起发展和合作。不同的国家主席，包括中国主席习近平，都建议过不同的国家合作。那是因为天下是一家，我们是人类命运共同体。我认为我们都是一家，各国要共同维护国际和平。2015年在联合国大会上，中国主席习近平发言说过，他建议全世界的国家都应该维护和平，因为当一个国家没有和平的时候，那么其他国家也会被影响。天下一家，有些人说世界已变成了一个圈子。说实话，现代的人比以前的人更容易的交流和接触。人类也比以前更容易互相支持、互助，因为我们都住在一同村子，分享未来。因为中国是一个很重视和其他国家合作的国家，因此为了让其他国家和中国分享利益，中国提出了“一带一路”的倡议。2018年，为了进一步加强中国和乱达之间的联系，中国主席习近平到乱达访问。他和乱达的主席Paul Kagame相约了要继续加强合作，共同发展和继续建设中日友好关系。从此，乱达的飞机公司开通了飞往中国广州的航班。由于天下一家这个概念，如今很多人尝试不同的外语，包括汉语。那是为了更容易的和别人交流。据统计，在2017年学汉语的外国人数量已经超过1亿。前联合国的秘书长科菲·安南说，为了调适21世纪的需求，年轻人至少应该学会3种语言，包括他们的母语。如果你仔细的看，就会发现，那时候他想说的是，语言很重要，特别是这个众人像一家的世界。其实我们都是一家人，为了增强各个发展能力，所有国家都应该成为伙伴。我们还应该保护大自然，只为生命而存在，那么就会有美丽的期待。以上就是我的演讲，谢谢大家。